那今天呢，我们再次约请到李浩先生，作家李浩先生。李浩，你好。哎，你好，你好，大家好。那今天呢，其实我们想聊两个话题吧。一个话题呢，还是因为到年底了嘛，那就是2020年的感受。那这个感受呢，其实特别是在今年这么一个年份哈，也可以说，而且这个当然不仅仅是和今年这个年份单独的这样的相关的哈，就是一个痛感。然后另外呢，就是一个话题呢，就是阅读经典与经典的距离。先从刚刚看到的一段话开始说起吧。他是那个谁，是马里奥巴尔加斯略萨提到的，应该是他是在那个诺奖获奖的时候提到的。他说呢，虚构绝对不只是一种消遣，也不只是一种让感觉变得敏锐、唤醒批判精神的心智训练。当然了，我们可以说这项功能，说消遣的功能，让感觉变得敏锐的功能，唤醒批判精神的心智的那种操练的功能，它存在着。但是呢，它不仅仅是如此，虚构呢是让文明得以继续存在的必要条件。他说的是必要条件，是人性之精华得以长久的存留在我们内心的必要条件。虚构也是让我们不至于倒退到无法沟通的野蛮状态的必要条件，是让生活不至于简化到专业人士的实用主义的必要条件。他说的那些专业人士能够深刻的看清事物，却看不到周围环境及其前后的结果。虚构呢，还是让我们不至于沦为我们自己发明出来的机器的佣人和奴隶的必要条件。因为一个没有文学的世界将是一个机器人的世界。因为人被剥夺了人之所以成为人的那种种的特质，比如走出自我的能力，用梦想的粘土将自己塑造成另一个人，甚至是另一些人的能力。我觉得他的这段话说的太好了。我因为读到这块吧，我又想，我总得找个机会和大家呢分享这一部分。而文选的本身里面来说，它呃很多的点，我都是觉得是需要分享和可以分享的。刚才您谈到的这两个话题，第二个话题应当是我们是侧重的是文学的分享的部分。我们会把这种种的能力，通过文学的方式，通过交流的方式，把我们再重新唤醒那部分。而第一个点的呢，就是说极端化的，包括这种痛点的这部分。而恰恰文学在某种里面来说，用最先的触觉，从这种种种的世界给我们的这种种的表象当中深入进去，让我们有更清晰的了解。甚至正是这种属于文学的这种了解，使得我们就说所谓的文明得以继续存在，使得我们开始能够了解和理解他者。因为我们的生活经历，说我们像我现在来说，外面是严冬，非常寒冷的冬天，但我在家里面，我可以穿上半袖，这样里面来说也就这样可以过，因为暖气烧的确实挺好的。但这种状态就是说，我在阅读当中，我可以继续的延伸的那些我现在不处在的那种寒冷当中，我来体会那些人的生存。而文学就恰恰是在这点上来说，给我们建立了一种共通性。我希望就是说，像我们谈文学的时候，尤其谈到文学内部和细部的时候，真的是非常多的微，非常多的妙，非常多的趣和非常多的引人深省的部分。我愿意跟大家有这样的交流。我想每个人如果是我们这样的话，每个人都对，甚至说对文学有更多的把自己的那个敏锐，更多的提炼出来的话，让自己的这敏锐能够更多的保持和有那种表达的欲望的话，我相信我们的某种程度来说，文明和趋向更好的文明是会存在的。在这点上来说，我保持一个谨慎的乐观吧。在这一年当中吧，其实我们在包括上一次聊天嘛，然后聊之后还是有点意犹未尽哈，然后我们也是是感觉到就是很多的问题，比如说，
很多概念是模糊的。还有呢，就是很多人呢对事情缺少耐心，比如说看到一件事儿，光看一个题目，或者说只听一半话，我自己就有这个毛病啊，就是只听一半话，然后自己的思想马上就太好了。就有了很多的联想，或者说呢，就是我们只想知道结果。不关心那个过程，就好像看一场足球赛，最后就只关心几比几谁赢了。还有就是上一次你讲到的那句话，我觉得总结的特别的精辟，判断先于理解。先于理解之前的判断的这句话，来自于欧洲，来自于布拉格。米兰昆德拉。来自于布拉格。他的最早的时候，我是在米兰昆德拉和哈维尔的书当中都有读到过这类的说法，尽管他们的表述可能不同，实际上在某一方面来说呢，他恰恰在这点上说，我因为读他们这书的时候，我发现我感觉我也有那样的问题，然后我这样的问题，我周边的这些人也都有这样的问题，那么它可能是一个人类的某种的共性的问题。我们在这点上来说，对于作为说，因为我生活的这个环境来说，我发现我周围的人，周围的这种状况和这种境遇，反而是非常非常重的。而且包括我们无论谈论文学问题、社会问题、生活问题，甚至谈论包括所谓的欲望各种各样的话题的时候，我们会发现，我们一是有一个观点，说出来之后，往往还要用另外的观点，或者是和它相悖的那个点去做出某种的补充。我觉得这是对的，这挺好的，但是很少有人再去听你那部分，你也来不及有这个机会去补充这期。第二一点呢，就是说，我觉得，我们在许多的时候，我们认定的那部分，早早的认定的那部分，我发现在改变起来极其的困难，改变起来非常困难。其实我们在绕多少的逻辑，绕多少的什么里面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仍然会绕到自己的老路上来。这样的时候，使得我们有些时候，为什么说有些时候我们会放弃沟通？就干脆你说你的，我说我的，你做你的，我做我的，其实就是在这点上了。我们许多的时候，貌似我认可了你的理，下一秒，马上又回到我的那种最初的固执的认知上来。我觉得我和我周围的人有太多太多的这样的怎么说这样的判断呢？这样的理解的这样的表现方式的这种表现表现方式太多这样了。就是说，有些时候逻辑是非常简单的。其实，在某种程度里面来说，我们在中学的时候也学逻辑，是吧？什么大前提、小前提、结论如何的时候，你们等等等等，这我们都学过，这些都学过。而且呢，一般的判断，只要把它固定住，那么好，我们找反证，找不到反证之后怎么样？找着反证之后，我们说它在哪一块不严谨，我们应当剔除哪些里面，非常简单。但是我们往往是情绪化的部分会和自己旧有的那部分已接受的那部分会极大的把这个通道给堵塞住。我觉得在这点上来说，或者说大家都不愿意把自己退回原点。当然，我说的这个原点不是对对，说你退回0岁哈，就是说，比如说对于某件事情，那么假设你对这件事情毫无知识、毫无判断、毫无理解的那个原点，对，像宋格拉底他那里面来说，首先呢是假设我是无知的，然后你讲你的知识，然后我来根据你讲述的这部分的知识，想说服我的这部分，然后我一一找他的漏洞。我觉得在某一方面来说，我们先回到我保持某种的警惕，就是说我自己好像我是个全知的，我什么什么我都知道了，我已经判断到了，应该什么什么的。让我们看不清的，反而是占有绝大多数，看不到的，我们更是绝大多数。所以在这里面来说，我想对某些知识保持谦逊，
保持永远的吸纳，可能对我们来说，是一种必要，是一种必要。假设我们希望我们还要往前走，能够有比现在略略的再聪明一点的话，那么我觉得这一点是我们需要的啊。前不久啊，在一位朋友就是在朋友圈里面他写到的，嗯然后原话我记不住了，大意呢就是说到说现在呢这个碎片化的信息，那么其实我们大家每个人就他写不写，我们每个人都能想到，那么人们都可以在短时间之内呢可以接触到很多的经典，比如说一篇微信的公众号，这里面呢就可能用。最多是几千个字吧，少则可能是几百个字，可能会介绍到一位经典的作家或者是哲学家，然后包括他们的著作，包括呢提炼出来一些金句，包括呢对他们的这种思想和特征，然后有一个非常好的、非常精炼的这样的一个总结和表述和介绍。于是呢，我们接下来呢就会记住了可能很多的人名，然后呢，甚至对某一个人呢，我们都可以有可能啊，记性好的人可以如数家珍的说到这对对对。些对这位作家他有什么作品，然后他的这种特点是什么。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好像我们离经典、离作品更近了。到底是离经典近了还是远了？其实每一次技术进步都会带给我们这么一个问题哈。就是我们在80年代的时候也面临一个，当时有一个词叫信息爆炸，信息爆炸。在那个时候呢，就是说我们觉得这种信息的接受上，如果不加遴选的话，它确实是个爆炸性的，各方面的信息都能涌到你身边来。而我们过去的时候，只有一个狭窄的通道能接受那样的信息，被那样的信息塑造。而这一下子特别多的信息进来的时候，我们就变得无所适从，这其一。第二一点呢，就是碎片化就逐步的就显现了出来。这种碎片化呢，在某种程度来说呢，我觉得，有一部分来说是使我们人在变成机械化的，那种趋向上推进了一步。因为它变成什么呢？就是我们把有些属于文学的、属于文字的那种微和妙和内在的掂量全部给取消掉了。我们抓住了捡到了恐龙的蛋，我们就觉得我们认识了整个恐龙。我们抓住了一条死掉的鱼的骨骼，我们就以为我们掌握了整条鱼或者这一种鱼。我们现在在某种层面这点上来说呢，会增强我们的某种判断上的傲慢和偏见。这恰恰又是会促成我们就是说不去再去深入的了解理解他人的观点的那这种趋向的，就是又往前推了一步的，我觉得是。前不久也是有一个朋友就说到说那个盲人摸象，然后有的摸到了对象鼻子，摸到象腿，然后摸到那个象尾巴，然后大家呢包括摸到象牙吧，我也记不清了，但是对呢每个人都对。会有一种描述，然后。这里面呢，可是我们现在呢，比如说有一些东西呢，它会给到你一个总结性的这样的题，就好像我们看到了一个大象那个图片儿，但是你看到那个图片儿，跟你去摸到那个象的某一部分，和你看到了那个大象，或者说你跟着这个大象进行了一段时间的这种观察，那又是完全不一样的体验。完全不一样的。而且呢，我觉得在某些方面来说，概念理念的这部分我们当然需要，因为我们以个人的知识很难，你个人来建立这个完整，这个世界的宇宙的完整，你必须要依借其他的知识。这一点上来说，这是我们的必需品。但是个人的感知和感知力的这部分，恰恰对我们来说成为一个个人非常重要的一个点。而哪怕诸多的观点观念全是正确的，都是真理，如果你没有真切的和他有介夫之间的那种体谅和交换的话，它对个人来说仍然是一个外在知识。而外在知识用来干嘛了？我们在某种的里面来说，外在知识它
有的时候它是不养人的，它未必给我们滋养，而是变成了一种交流的所谓大家都保持同一类面目的那种，生活在人群中的那种，都保持同一种面目的那种，怎么说呢？妥帖感。你看，我们都是这样类的人，我们都是中产阶级的，我们什么什么的话，我们都是什么什么人，我们保持一致。在某种程度里面来说，这是一方面。另一方面呢，就又会变成什么里面的时候，就是我们变成某些知识，变成有些就是说，鄙视他人和取笑他人的一种工具用具。这点上来说，我觉得我们也真的要有一种警惕，而我们会自觉不自觉的。现在我觉得，尤其在国内这里面的话，自觉或不自觉的有一种什么里面，把对方，把其他的不具备某种知识的，或者是和我们知识渠道不一样的人，看作傻瓜，甚至那个什么什么什么，是那样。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们的知识难道是用来做这个吗？是用来遴选你是我们这一类的，你不是这一类的，你们就是那些傻什么什么，然后我获得某种的智力优越的吗？似乎不应当是这样。我们的，我觉得我们的知识，一是让我们生活获得更多的丰润滋养，毫无疑问，所有的知识都应当作用于我，让我获得丰润和滋养。那另一方面来说呢，我觉得是我们用这样好的知识，既然你有了好的知识，好的那些所谓的智慧，那么我们作用于人呢，帮助我们这个人和人类能往好和更好处再进一步啊。就是这个外在的知识不养人，然后这个嗯外在的呢，其实要我的话呢，我就会想到就好像比如说内在的，就可能是我们吃到的食物，消化啊消化进去了；外在的呢，可能就是我们穿的外套或者背着包。然后有的时候的确有这种感受啊，不是说特指某些人啊，就是的确有的时啊候会涌起这样的感受，就是说你在比如说宣扬你读过哪些书的时候，或者说知道哪些作家的时候，或者是说我就看某些媒体的时候，其实这种宣扬呢，其实可能是一种品味的表达。那这种品味的表达呢，说的不好听一点呢，跟你说我只背 LV 包，然后呢，我从来不看 Zara 的那个鞋子或者是什么的，其实它在内在不能说完全的相似啊，但是它有相似我知道，我的部分。明白你的意思。对对嗯。对对对对，像最终的我们所有的知识都是可以分享的，应当是可以分享的，而且在这种分享的过程当中，你会体会到它更多的有趣和微妙。而我们现在就是说我们对文学作品的阅读当中，我觉得现在一个，不光是这一点上来说，恰恰不是先是中国开始的，而是先从美国，从西方这边开始的，就是我们的有些大学的教育开始极其的严格的细分。这种细分之后呢，就是说我们把文学作品呢，基本上都把它变成某一类的 DNA 的萃取。我就要什么社会学的，我只谈这块里面；女权的我会怎么里面，然后所谓的社会主义的我会去这一块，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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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都是这样的方式，这样的方式有没有效，有没有用，帮助我们认知世界，应当它是有效的、有用的。但是我们更本质的是认识人、理解人，同时在这些文学当中，甚至带有某种的小的错误和偏见的那些人的认知当中，体会人生和那种人生的妙。好多的时候，文学文字里面有许多丰沛的那种毛细血管的时候，我们如果是刚才我们还说，刚才谈到那个话题，就是说我们现在的这么多的知识的这种信息，使得我们实际上来说，越来越和这些毛茸茸的，有丰富的气息和枝叶的这一部分越来越远。我们逐步的是这种知识的接纳，有的时候我们会越来越机械化。我觉得这一年
这一年的所谓的这些出现这样的这些事件，包括我们的痛点，可能在某种程度来说，使我和我们这些人，是整个人类都会有一些反向的思考吧。我觉得人类不能总是所有的里面总是不总结经验，总是不从教训当中吸取吧。这一年在春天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是疫情等于刚刚爆发嘛，所有人都是就是懵了的那种感觉。然后呢，也是马上，我记得有一篇东西啊，就是有12位世界上就比较知名的思想家，然后来讲2020年。会带来什么什么样的变化？然后后来呢，我感觉到就是从年中间到就是下半年吧，这段时间好像大家谈论这个话题不太多了，好像人们又已经习惯了这个新常态，又回到了那个比较迟钝的状态，然后该打仗打仗，然后该大选大选，然后该有任何的矛盾呢，大家还是一边当然还会说疫情，说这个疫苗，但是另外一边呢就会关注到那些就是抛开疫情的这样的那些直接的那些矛盾。所以呢，我有的时候也在想，就是之前我们曾经有期待过哈，任何的这个大灾难可能会让我们比如说安静一些，慢一些，然后多想一想。但是这个2020年真的有没有让人们的生活慢下来，或者说让我们的这个心开始沉淀一点、平静一点，有吗？说整个人类的如何的进程，一件事两件事很难做到。它相对来说，它就像一艘大船的话，它在掉头的，或者说进入那种慢节奏，你说的慢下来，我觉得是需要一个巨大的时间。但是作为知识分子，他首先来，他必须用他的最真切的那种敏锐来帮助我们捕捉、梳理和认知。这里面呢，最初的反应也许是错的，最初的反应甚至是可能是错的，但是它是有用的，它至少帮助我们认识说，哦，这方面他这个观点可能帮我们引向的这部分不对。我们像人类，无论是人类，无论是文学，还是一切艺术，都有一个反复试错的过程。我们怎样来平衡在这个条件？整个人类来说，我们无法期望每个人都是哲学家，都是政治家，都是艺术家，都是小说家，不可能。我们在某种程度来说，我们是需要那些最敏锐的那部分，最尖端的那部分，会有个慢慢渗透下来，让大家变成一种接受。我觉得处在前沿的，或者是说艺术家和思想者的这部分，他应当更敏锐一些。我觉得他们在这点来说，职责所在吧，也应当始终保持着一种前沿和敏锐。我还说那个垮塌性的那面，对个人来说特难受，心里特难受，他接受不了，他认为自己那么坚固的，而且甚至用多半生的时间建构起来的体系，发现哪一个地方是松动的，然后随便一抽，它可能都垮掉。对他们来说，弥补这部分来说，假如说他还没有时间再来弥补的话，对他来说痛苦是非常非常重的。我们给他们以时间，我个人来说，我愿意始终和他们对一对表，看看他们在往哪方面走，然后我再通过我自己的想法、体验，和自己的观察来和他们之间有一个自我的吸纳和校正。或者说，换句话说，就是嗯，这种感知或者这种沉淀，其实不仅仅在知识分子身上吧，就是在很多人身上，不只是，其实是对，一定会有的。只不过呢，会有的，对。我们不会那么快的看到它有什么就是事实上的这种结果或者这样的表现而已。对对对，就是我们的人类的感知，比如说我们说，嗯，小说里面的意识流的这类的小说，实际上我们的每个人这种意识流动的这种方式早就有啊，而且它应当是从我们人类一开始就有的，但为什么成为小说变成小说的一部分的时候，是在一战、二战之后，它逐步的起来的，不是它原先没有。而是
我们的审美和我们的整体的教育的理念，我们要建立那条线，那条线是那条逻辑线是个虚的，但是我们在小说在文化体系当中逐步把它强化。等着一战二战有了这么大的所谓的冲击，巨大的冲击之后，才使我们意识到我们的这个坚固的科学的这个逻辑的这条线其实没有完全的涵盖我们人和人的思维的部分，然后他们重新会来认识、理解和应用这部分所谓的意识流的这部分，它本身也是个后面的这种调整，包括那后来的时候那个所谓荒诞呢，所谓那荒诞呢，黑色幽默什么什么之所以产生，并不是之前我们之前在他这类的文学出现之前没有荒诞，没有黑色，有，但是在文学里面是把它要剔除出去的。而这个时候在他们这里面突然发现它同样能够成为文学的一部分，而且可以有极其耀眼的光，它也是我们认识世界的一个方式和方法。我觉得这点上来说，就是我们无论是文学还是整个认识世界的这种途径通道，可能是这样那样反复的试错的过程当中，逐步越来越完善化。我还是相信一个完善化，但是呢，我现在来说，我也觉得可能说，包括大选呢，包括这个疫情的反应，我发现我们的官僚气息的那些东西，在全世界的这一点上来说，几十年的平和时期，使得它的这部分来说，变成了我们整个机体的最严重的部分，不是故意，而是我们习以为常了。我相信，包括疫情，包括也许说明年或者什么时候的时候，包括经济，包括什么的，逼迫我们会重新来审视和调整。我觉得可能在某种程度来说，许多我们的改错真的是逼迫着我们来做的，尽管我们并不情愿，因为它太痛苦了。就是很多东西它是存在的，但是由存在，由你感知到，然后呢，到最终有所表现，然后在什么地方可能会开花结果，其实这个过程是非常的漫长的。您刚才呢提到的，不管在哪个国家，我们都看到这个官僚主义。那这个官僚主义呢，其实它和很多事儿其实也是很相似的，就是说。人们制造了一个官僚的体系，因为呢，有这样一个官僚体系呢，会方便做很多事情，这是我们对，的一个实用的方法。就像我们制作了很多标签，可以帮助我们很快的去把握住一件事情，或者说，比如说对一些经典有一些总结，让我们很快的呢就能够去对这部经典或对某一个哲学家的思想有所把握。那么这个官僚体系也是我们处理事情的一个，就是万事万物里面的一个快捷简便的一个工具，对吧？但是呢，而且更有效一些，很难对，说。它是一个效率的工具，没错。但是呢，当我们制造出来了一个效率的工具的时候呢，我们又会被这个效率的工具呢怎么说呢？所伤害到吧，或者说所侵害到。对，科学技术、科学理性，这都是人类来制造出来，帮助我们人类的一些有效的、有用的工具。当我们把这些工具的力量夸大到了丧失了对人自己、人本身的这种理解和感知的时候呢，它又成了我们某种意义上的一个敌人。人是在不断的在帮助自己，也不断的给自己制造敌人。你很难直接的完整的站在任何的一方，你一旦所谓的坚固的站在哪一方，你会发现，一可能是伤自己，另外来说很有可能伤人，伤他者。我们的这个矛盾就在于，你完全取消它，那么人类的整个文明、整个进步，甚至我们的道路和这种沟通都变得极为的艰难，就会一下子就进入一种极端的原始状态。但他同时说效率工具，最后的时候我们会发现，有的时候它是个反效率的。
它既让我们的反应没效率，洪水来了，完了之后我们层层的这样报，这样什么之后，最后的时候发现什么什么都淹完了，完了之后我们再报到那里面再来审批，批完了，然后又发现洪水已经过去了，我们可以不对它反应了，但是那个处在事件当中的人和物和村庄可能就遭受巨大的灾难。是这里面来说，如果我们完完全全从洪水来的第一判断，我们就开始如何听任最初的那个人的直觉，有可能他又会是另外一种灾难。他直接踢闸了，然后如何的时候，完了之后，后面的水全是这一次好像是怎么样了？后面全部是干旱，然后我们所有的什么里面又生活变得如何艰难。那么我们能够指责他吗？能够指责他的过激反应吗？恰恰这里面两边之间就是一个不断的咬合平和，同时要争取和平衡，而不是一方完全的压倒一方。所以我们在某种程度来说，我觉得更多的理性是反复的掂量说，这样好吗？我们再多加一点还好吗？如果我们抽一点好吗？我觉得我们可能在某些方面来说，应当更多的心平气和的去商量这些。文学里面其实也是在商量这些。这个小说往这面走一走，只要是经典的这部分来说，它就有它的体系的某种的完备，它一定是再往前再挪动就很难了，它基本上是垮塌，它会到那个最后的那一刻停住，这是危险平衡。而一般的小说会在平衡处完成，这个平衡处是我们大家的审美的公约。我们还这样里头来说，我和朋友们前2天也谈那里面来说，因为他绘画嘛，他绘画的绘画艺术这里面来说，我说所谓的中国画油画，我们现在的观念是说哪属于外来如何。假设我们一个人从小扔到欧洲，他接触的就是油画，就接触不到国画，同样是华人，那么在某种程度他的审美趋向会被油画的教育会塑造成，那是一种审美方式。假设我们把它放在一个土耳其，那么他可能在某种程度里面，他更多的会接受西米画的那样的表达和表现方式，就变成他审美的一部分。那么放在中国的水墨的这种方式方法，因为我自己呢偶尔也画，我呢是西画和国画都喜欢，都有偶尔呢去做一做，但更多的是在国画这方面下的功夫会多一些。但我就说，我们有的时候说认为审美是，或者是说对于某些事物的观念，其实是最初的时候就开始给我们塑造，慢慢的形成的。一旦换一个环境，换一个什么的时候，它也许不那么天然的就是，这里面没有好坏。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包括在这种体会当中，我想我们如何能完成一个最大的对整个世界的这种某种的科学理性啊，还是说我们更高端的吸纳，同时又部分的保持自己的这部分审美上还是观念上的那种小的独特。我觉得在这点上来说，参差多态是人类幸福的本源嘛。我觉得我这样的话，我们可能想要的那部分可能更好一些。审美的公约，其实我们都有小学算术的时候都有这个做到这个叫做取最大什么公约数还是什么，对，对吧？都有这样的经历是哈。但是呢，是。其实这种公约数和每个人的这种个性的这种多元化，应该是这样的并存的。把自己真的是向后倒退，然后呢，比较耐心的试图了解，试图先理解。还有一点就是说，应该增加一个质疑，保持一个怀疑的态度。匠人坊的这部分呢，是讲的是，就是说中国作家的短篇。我今年呢，在小说评论呢开一个专栏，讲西方的，就是世界文学吧，10个短篇，10个人的。
或者是12个人，就两年的时间吧。而我原先的时候，最早的时候想做的是西方的这部分。第一讲，比如说我写的是卡夫卡，第二个可能是博尔赫斯，然后就这个谱系下，这个体系下，这样一个一个的去讲述。更多的呢，那里面呢肯定是讲述故事的结构啊、语言呐、它背后传达出来的那种思考啊，对人生的思考啊。这个作家在他的这种方式里面给我们提供的还有哪些等等等等。我更愿意就是说和大家，就一个作家和一个作家一部作品的呈现，来细致的和大家来有这种分享和交流，也尽量的避免那种衰减吧，就是说确实在传播当中衰减。我们毫无疑问，每个人的对阅读来说都可能有所添加，有可能减弱部分，而且你有兴趣的那部分，专注的那部分，你可能在这方面的里面来说，你说的极其头头是道，而在另外的部分，你可能就会弱一些，相对弱一些，甚至是你是忽略的，你未必没有感受到，但是你忽略了，你不可能把全部的都展现出来。而文学作品呢，却是一个浑厚的，好的文学作品一定是容纳你阐释和反复阐释的。所以就是说，尽量的去读原作，对我们来说，对我们真正的吸纳到好的和更好的东西，是一个必要途径，是一个必要途径。而且呢，每个人的不同侧面，每种阐释的不同侧面，让我们丰富对文学的理解。我觉得在这点上来说，我们仍然需要这些阐释和阐释学，需要这样的建立。批评家应当是第一个里面来说，我觉得他确实需要是那个指认被我们错过的风景的那个人。我们平时的在阅读，在整个阅读还是在写作的过程当中，我们有的时候忽略掉的那部分，经他的提醒，我们发现它特别的重要，我们然后把它会更多的捕捉到，有这一举一反三，有这一想到二，想到三，然后我们丰富我们的审美。我们的最初的我们的审美肯定相对来说是，我们无论哪一个自我都是相对要弱的、要低的，和大家这个人云亦云的接受会更多的。而不断的阅读的过程当中，我们会不断的变高，不断的会把自己的个性、兴趣和在某种程度里面说知识和智慧点会逐步的会强化出来。那样的时候，我们才有可能长成说我们以为的我们要的那个自我。自我不是完完全全的天生，它有一部分是天生，但后面的时候有我们反复的和我们的欲求推动下的演变，这个演变同样是自我的部分，甚至是更自我的那部分。期待2021年呢，李浩先生带领我们指认我们有可能在阅读当中错过的风景。到年根儿了嘛，做几句总结吧。第一个里面来说是百感交集，这种百感，我觉得种种层面的这种百感，它反复的在侵入我、渗透我，甚至挤压我。这一年的这个感觉感受比往年要强烈的多，也使自己多多少少也敏锐的多。第二一点就是说，这一年真的是有些坚固的东西，我以为坚固的，我以为人类该这样走的，或者可能这样走的这个途径和通道，而在这时候让我不得不有某种的松动，而自己有些观点和观念认为属于正确的甚至真理的观点和观念，不得不说自己也在做某种的调整。这个调整我承认极其痛苦，极其痛苦。他因为等于把自我的一部分的固执必须要割掉，这部分来说属于小部分的自残。好的，是这样的，对。然后呢，我也希望就是说，通过这一年，也希望就是说，在2021年，我们能够往好和更好处做选择。我相信人类会有这个智慧，人类会有这个智慧，人类也能够，逐步的这样的达到。我们不能总重复一种历史，
我们不能总重复一种错误，完了之后以好多的鲜血、生命、种种的承担来不断的反复，我觉得这个是不好的，不对的。我们愿意在好和更好之间选择，我也希望我们能够完成这个好和更好。非常感谢李浩先生。